不怕一万，只怕万一。国际狮子会300 B2 区五个分会联合捐赠一台 AED 电击器，提供给永和仁爱里使用，并设置在24小时不打烊的超商，当意外发生时，能够及时提供良好的医疗救护。之前有一个已故艺人马兆俊就是在这边过世的，所以当我们里长知道以后，马上跟严议员讲，那严议员就马上跟我们永和会会长。那永和会会长的话，就跟我们双和会会长还有几个会长共同来做这件事，所以大家义不容辞。有狮子会的地方就有我们服务的地方，啊，希望大家如果有需要我们的话，尽量通知我们，我们一定做得到。这次的爱心捐赠，透过新北市议员连斐凡牵线，造福更多社区民众。俗称傻瓜电击器的 AED 操作不难，使用者只要按下开关，并且依照语音指示就能正确操作。永和仁爱里里长李天柱表示，未来也会安排课程，强化志工里民的急救处理能力。我们在这边，谢谢我们永和狮子会的黄会长带领狮子会的人啊，协助我们把 AED 捐助。放在全家便利商店，因为全家是24小时的，能够救到一个人的话，我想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那我们也会开课，让我们的里民知道怎么样使用这个机器，然后知道这边有这样的一个机器设备。社会处处有温暖，永和仁爱里获赠 AED， 民众的生命可说是增加了更多的保障。抢救生命 ，AED 在。中央新闻陈佳云永和报道。